拍摄丰富多样的伦敦，每一帧都是历史的低语与现代的交响。泰晤士河畔波光粼粼，映照出两岸建筑的古典与摩登。大本钟的沉稳钟声，穿越百年烟云，敲响着时代的韵律。大笨钟，2012年的时候更名为伊丽莎白塔，是世界上最大、最准时的4面报时钟之一。漫步在红砖墙砌的街巷，仿佛穿越至维多利亚时代的优雅，而转角处的咖啡馆又让人瞬间融入现代的悠闲。我们现在来到的是自然历史博物馆，这里面有8000万件动物的标本。这个建筑呢也非常特别，是罗马文艺复兴时期的建筑。伦敦以其独有的韵味，让每一次快门都定格成永恒。从喧嚣的摄政街到静谧的博物馆，每一帧每一步都踏着文化的脉搏，感受着不同时代的呼吸。在这里，旅行不仅是一场视觉的盛宴，更是一次心灵的洗礼。